现在这个呢是最及时的一个卫星云图哦。你看，可以很明显看到的就是从晚上到现在白天哦。当然白天呢，你可以看到它啊，就是呢长得啊，哎就更清楚。但是呢，你有没有发现它好像一个白眉道人哦？因为呢，它啊从昨天到今天一直有在削弱啊，所以你看这个环流现在有没有像是一个粗粗的一个眉毛？有没有眼睛上面一道粗粗的眉毛，像不像一个白眉道人？北边这边的环流倒是因为啊垂直风切，感觉上啊是有一点点被削弱。白天之后再去看，这是晚上的，白天再去看呢，它的台风中心有没有似乎也比较模糊了，但是它还是很巨啊，这么巨的一个台风环流范围这么的广啊。那我们看到今天其实啊还是白天的时候会受到它一点沉降作用的影响，但是呢它很外围，因为它环流跟外围环流很广嘛，380这么广哦。其实今天外围的环流晚上开始就会呢，逐步的影响台湾的天气喽。